很高兴啊，又来到这个笑里相迎的平台啊。是啊，哎，给大家介绍一下，我叫刘宇昭。哎，是他，孙超啊，是我呀、啊。我们俩关系非常好啊，那是我们哥俩关系好。哎，说相声之前呀、啊，我们俩一起开过一家公司啊，对，确实合作过。CEO 啊，对 ，CEO，、啊、我说了算。对，哎，孙 C， 对，都这么叫的。我啊，我哥，我听着这有点什么什么，我是什么 C， 都这么 CEO 李 C， 王 C， 你孙 C。我这姓这么喊好听吗，哥？那没办法，怎么着啊？这孙 C 职务高啊，职务高是职务高，嘣儿下来了。咱这客气什么呀？谁跟我跟你客气呢？我孙超老师 CEO， 哎，我呢是 COO， 哎哥，什么叫 COO 啊？首席运营官啊，对，所有事儿什么事儿都归他管。哎，我媳妇是 CFO， 我媳妇是 UFO。你媳妇儿飞碟，飞碟干嘛？不是你不 CFO 吗 ？CFO 首席财务执行官、啊，就会计啊。哥，你管干活啊，你媳妇儿管钱。对，我知道咱公司为啥黄了，我说。我天，你们是不是就是为了骗我呀？不是，你是孙 C 呀，你别这么喊我了，你、啊。咱们公司黄了啊，主要是缺少一点这个工匠精神。不是，这开公司和工匠精神什么关系啊？干什么都需要这工匠精神。是啊，说到这儿 啊，我之前啊有一种旋律在心里油然而生啊。怎么着，您还谱了个曲子？对，那这么办，今天来了这么多好朋友在这儿，您唱唱您这曲子，我们一块儿给您填填词，怎么样啊？能吗？啊，行啊。哎，那太好了，您唱唱您这曲子我们听听。现在还是曲子的阶段啊，美声的感觉啊。您唱唱快。嗯So mi so mi so mi do, re fa mi re so, so mi so mi so mi do, re fa mi re do。这什么呀？这不粉刷匠吗？这不是？这可以有点意思。有点什么意思？我打小我就会。嘿，打小你就会啊？打小这工匠精神就应该值得培养。怎么，你这工匠精神打小就为刷墙？就是精神，讲的是精神啊！您给我介绍我听听。我小时候啊，我们学校请了一个呀啊汽车的工程师爷爷给我们做报告。好、啊、了，给你们讲什么了呢？给我们讲汽车方面的知识啊。啊，我给你讲讲啊。您说我听听。北方城市啊，凡是纬度高的啊，怎么样？哎，这个暴露在汽车外面的零部件呢啊，在拧紧了以后啊，都要回半圈的螺丝啊。为什么呀？北方城市啊，夏天热、啊、冬天凉，冬夏离不了这十三香。这有十三香什么事儿？不是，我们这词儿里有这个，有这个。我说的是气候，夏天热，冬天凉。对呀，冬夏离不了十三香嘛。对对，你离不开十三香了。不是啊，冷啊啊，这个零部件容易冻裂了，在行进过程中啊啊，你回这半圈呢啊，就把这个问题解决了，起到一个缓冲的作用。对啊，您别说，他们这想的是周到啊，学以致用啊啊。那您怎么着了？我就琢磨呀啊啊，你想啊，这汽车啊。暴露在外面的零部件得回啊，那自行车全暴露在外面啊。那你不废话，哪个自行车外面罩一铁壳子呀？哎，汽车要是回半圈啊，这自行车怎么也得回两圈，所有的零件回两圈。哎，那你和拆了有什么区别啊？这防止我爸爸摔了呀。不，哥，你这是怕你爸爸摔不死，你这是怎么说话呢？什么怎么说话呢？为了父亲的安全，他老骑车接我妈什么的啊。是是是，我利用一个下午的时间啊，满头大汗啊，给自行车所有零件都回了两圈。哎呦我天！哎呦，虽然我很辛苦啊，胸前的红领巾又鲜艳了许多。你这时候就甭煽情了，你知道吧？啊、哎，我爸骑车接我妈去了啊。对，都那样啊。晚上八点多还没回来。还没回？怎么这么晚还没回来呀、啊？就是啊，啊，赶紧找找吧。不是哥，你也不知道上哪儿找去啊？好找啊。怎么找啊？沿着这个掉的零件我就找过去了。哇，你爸爸的自行车都碎了都。哎，找着找，还真找着了啊。是啊，连车带人全找着了。连车带人都找着了啊。是，那你哥，你这属于开玩笑了。怎么了？连车带人，你那零件基本上在地上都已经掉干净了，已经。我给你讲讲这。啊，您说说来。我爸接我妈去了啊。我妈呀稍微有点胖。对，你等我还得打断你一个、哎、我天，那是胖点儿吗？老夫老妻坐这个自行车架子后面啊，啊他就不搂着了。这主要你爸嫌腻得慌。
尊重点我母亲啊。您说、哎、您说我听。刚开始我爸聊天 我妈还一句一句答应着啊。是骑着骑着就没声了啊，怎么不说话了？而且是越骑越轻，越骑越轻。不，这怎么回事啊？等我爸回头一看啊，我妈在300米外坐着呢。啊，合着给你妈掉下去了。光给我妈掉下就完了。怎么了？我爸回头这功夫，前面一大砖头咯噔一下子啊，也加上车速快点，零件松点啊，车都散了。我天哪，就剩一架子了啊。好，你爸爸就是现实版的哈利波特，你吧。确实是飞出去了啊。那当然了。